有这青来水有秀啊，在江水滔滔的昼夜流啊，三月份清明佳节该插柳啊，钓一钓许仙去春游，许仙他一来踏青，人来插柳啊，迈步来到了断桥头，嗖嗖嗖，三阵冷风吹过头，风吹拂云海把天边，牛毛细雨往下丢，眼看着许仙衣服奔雨里头，我不如买把雨伞回杭州，街上边买了一把真雨的伞，穿江岸上雇来了一只舟，许仙上船还没有走，从正南走来了个子不高不矮不胖不瘦，前脚北门外摆风流四七大把两个俊丫头啊，请问二上八船上呀，得走船呐、乱晃悠，许仙抬起头来看，从哪里来了两个军丫头，大的年龄不过十八岁呀，小的不过十七九，如花似玉长的一俊，前脚背内多么风流，许仙他看把女子没说话，被娘子姗姗了目有眼求，三三了木穿堂看，哎，穿塔里坐一位官人敬将军，大说也有二十岁，想说一岁十九九，只生得天庭饱满多么好看，地阁方圆福禄寿，被娘子看把许仙长得俊，不由人袖子抖搂几抖落，杨柳腰虎前又虎后，差一点栽到江里头，掐指一算五百年前一倒酒，笑嘻嘻啊官人来问你的家乡和居住，许仙说由于我家来，我家不远，就住此地古杭州，北门外边八里路啊，庄名就叫许家楼，俺二老爹娘下世的早，许仙我接上家里读春秋，姑娘来你问我来，我得问你，我问你住在哪座楼，我住云南住贵州，李成道有八里路，俺庄名就叫北家楼，爹爹姓北，人称员外，我的娘说声素贞一丫头，只因为二老爹娘下世去，俺家里就偏俺族谱二人独春秋，俺同心来到杭州的十字大街住古楼，外人来俺家里没有男子汉，就俺族谱俩丫头，你读书没卷俺家里坐，你闲来无事俺家里哦，他三人话也说船也走，船到江岸搂住舟，请北二煞把船下，许仙迈步跟在后头，带人下船手插手啊，指着的乡亲乡里乱摇头，这个说许仙西湖去插柳，从哪里拐来两个军丫头，
要给他结账知道心呀，许仙准把个人去丢，结亲结灵气一轮，许仙给脑袋还低下头，叫姑娘，今天我不能把你送，朋友们耻笑难抬头。第三六情谊，本娘自己三八情六，他三人十四大姐分了手啊，三朵花儿开呀，好似一朵梅花来。下一回，徐海威偷金被捕弄来一马嗨，嗨了莲花三个金钱梅花来呀，一嗨一嗨一呀嗨。